人生中的欲望是一个既驱动人类行为又可能困扰人心的复杂现象。欲望从基本的生理需求，如食物和安全，逐渐演变为更高层次的需求，如爱情、成就和自我实现。这些欲望不仅促使我们进步，也影响我们对幸福的理解和追求。首先，欲望是人类动力的根源。根据亚伯拉罕·马斯洛的需求层次理论，人的需求从基础的生理需求到自我实现的需求不断升级。这种需求层次的进步使我们在追求更高目标时拥有了动力。例如，对于成功的欲望驱使人们努力工作，追求个人成就，最终实现自我满足。然而，欲望也具有其负面影响。当欲望变得无止境或过度时，可能引发焦虑和压力。例如，对物质财富的过度追求可能导致内心的不安和持续的比较。这种状态往往会影响个人的心理健康。过度的欲望会让人陷入永远无法满足的困境，失去真正的幸福感。哲学上，对欲望的管理常被视为获得内心平静的重要途径。古希腊的斯多卡学派认为，通过理智的控制和调节欲望，人们能够超越外在的诱惑，实现内心的平静与幸福。这一观点强调，适当的欲望管理有助于提升生活质量。现代心理学也支持这种观点，认为自我认知和情绪调节在满足需求和保持心理健康方面至关重要。理解和处理自身欲望的能力，能帮助我们在追求目标的同时保持心理平衡，避免欲望变成负担。总之，人生中的欲望既是推动我们前进的力量，又可能成为困扰我们的源泉。透过理智的调节和深刻的自我认识，我们可以在满足欲望的过程中寻找到真正的幸福。